保你，就是为了求你。二位大人，打扰了。不是叫你别来打扰吗？听嬷嬷说，这里有2位极有谈吐的大人，言而不才，毛遂自荐，想来伺候。什么阿猫阿狗的都想来伺候，我们这里已经有师姑娘了。啊，滚滚滚！哎，林大人，怎么能对投怀送抱的姑娘口出恶语呢？燕儿，你们请。来，林兄，你不认得燕儿姑娘？她刚来这里，只怕吹拉弹唱还没学会呢。哎，说起来，她还是你的故交之后呢。谁呀？邱姨，邱大人的长女。啊，哎，你父亲的事呢，我也有所耳闻，实在是令人嗟叹。你在这里呢，缺什么吃的、穿的啊，尽管跟我说。燕儿，还不快敬林大人一杯？林伯伯，我父亲跟您共事一场，你也算是我半个长辈。叫什么伯伯呀？叫哥哥，叫哥哥。哎呀，既然是你主动要来伺候，那就得把爷伺候舒服了，你说是不是？来呀，来，多喝几杯。林大人，失陪一下啊。林大人，这光喝酒有什么趣儿啊？不如大人跟我说说修建禁院仙观的趣事。若大人说的有趣儿，燕儿自会陪大人同饮。那有何难？我说一句，你喝一杯。好，一言为定。哎呀，圣上的仙观，那说起来讲究可大，光是大殿的原木就得是云贵山里上好的金丝楠。如此贵重的木材，京城哪家老板提供的？胡！哎，我说了好几句了，你也得多喝几杯呀。是。来来来来，哎呀，你说你舞什么舞呀？来来来来来啊，来！来，梁大人，我俩是同僚，有什么话不能好好说？你这一上来就动手，哎，这轮不到你说话。行，林大人，确实是我包下的女人，我倒想问你，你什么意思？这丫头主动要来伺候，是她自己犯贱，关我什么事？梁大人，你也来此地消遣？梁大人，的确是秋烟姑娘主动前来，教坊私女子嘛，都是三心二意，何必为了这点小事儿伤了同僚和气？梁大人，的确是我。跟我来！梁大人，哎呀，梁大人你别，林大人您消消气儿，我来伺候您。还是小小懂事啊。梁毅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做什么？你是我的人，以后别拿人亲近我，难道我就不能生气吗？你帮我不过是念及我是秋敏的家姐，不愿我出台卖笑，我什么时候变成你的人了？谁说我帮你，就是为了求你。这么说，梁大人对我是一片痴心。那我知道了，还请梁大人不要生言儿的气了。演的还真像那么回事儿。走。
走了。梁大人，你刚才吃醋生气的样子真还挺像的，连我都有一瞬间被吓到了。怎么了？刚才生气，不全都是假的。上次你说横叔出不了交房4，你必须为自己打算，不可一辈子做下人，宁可出来待客。好，我包你，银子花费1分不会少，足够让你和邱家女眷在交房4衣食无忧。我就是想问你，你刚才为什么要去陪林长之和元老？我就奇怪了，我做什么跟梁大人有何干系？大人要如此管教我？因为你是秋明姐姐，行不行？再说了，你明知道他们2人是害你家的元凶，你还陪他们喝酒，你恶不恶心？我恶心，我当然恶心。正是因为他们是陷害我父亲的元凶，我才陪着他们喝酒唱曲儿。你是想从林长之身上逃出你父亲的事情？正是，若不是梁大人赶过来，胡搅蛮缠一通，我已经快问出来了。幼稚，他是出了名的老狐狸，你以为你玩得过他吗？你给他10美人计，他就有本事把你搅得渣子都不剩。那我还能怎么办？我就眼睁睁地看着他们在这里吃喝玩乐，我什么都做不了，安安心心地靠着梁大人，在教坊司当一辈子的金丝雀。我和你说过，你父亲的事情我不会不管，可是你私自行动，你知道会有多危险吗？你何时说了你会管？昨天你醉酒之后，昨日醉酒，我连我自己说了什么、做了什么我都不记得，我哪还记得你说的什么？那你还记不记得昨儿你说你恨我？这是指证你父亲杀人胡办华儿的口供。这林昌之担心胡万被劈柴处抓走，一股脑将秋怡的事儿全部撂给梁毅。可您为何看起来毫不担心啊？我要的就是胡万将此事全告诉梁毅，最好还签字画押。啊？邱家的案子，我是专门上奏圣上，请圣上做的裁决。若梁毅以胡万的口供为凭，为邱家翻案，打的可不光是我元朗的脸。你这是做什么？喂！我给你看是告诉你，你父亲案子我已经查过了，烧了，是他根本就没有用了。这个案子圣上已经看过了，再审就是摆明告诉圣上他错了，被奸臣蒙蔽了。你别看圣上一心脸大，他年少登基，经历过不少风雨，他为人自负骄傲，他是绝对不可能承认他自己犯错了。上诉平反，只会让圣上认为我有心包庇，更有可能是皆当一死。你是说，拿证据上奏，不仅无法为邱家平反，你自己也有可能打进去？是我们全都会被打进去。只要梁毅上奏，我会立马做实的收买胡万的证据，再将胡万杀了，全都推他身上，说他灭口。到那时，他就是100张嘴，在圣上面前也说不清。元朗他果然厉害，每一步都算得死死的。可我就不信，他就没有算漏的地方。的确还有条路，只不过是要从长计议。我怎知从长计议不是大人的缓兵之计？只不过想让我踏踏实实的待在教坊司，不再给大人惹麻烦。你到现在还这么看我？行，你就当缓兵之计好了。总之，今晚的事情不允许再发生。记着，明日我还会来看你。